身为中华民国空军，怎能让敌人飞机飞在我们头上，是空军战神高志航将军的经典名言。1937年11月21日，周家口机场接到报告，有11架日机向机场飞来，战友劝高志航先暂时躲避一下，但他却立即登上座机下令作战。就在高志航发动飞机时，敌机的炸弹倾泻而下，高志航连同14架战机全部消失在火海之中。殉国时年仅30岁。